OK， 这个哦，哪里？你看，你的塑胶哦，这边很大洞，你看。啊，应该是那个塑胶硬化了吧，是吧？嗯。这样子。OK， 现在我在拍这个上面的哦。啊，可以。啊，你看上面的门，这边你看。啊，可以。这个也是漏风。哦，漏风哦，它是塑胶硬化了啦。啊，这个是上面的。哦。这样哈。哎，你看，很大洞。可以。